这车已经很保值了，一四年你要买个扣鞋，你说说你看你能卖多少钱？你当时你霸道跟五系对比，你算算，这错了都多了，相当于也是一手车了都。你说咱爷爷面过了我这户儿，明天跟长春多时候？长春，我都卖了，都这两天准备走了，回长春的。哦，不是搁这开学校了，招生了啥？给长春。啊，我前一段我经常来平顶山收车，我感觉平顶山是我来了频率最多的一个城市了。因为咱，哎呀，咋说吧，这一年经济都不中。本来是给我一直在郑州的，郑州负责在河南招生。但是啥招啥学生啊？成人大专。成人大专。成人。两门一个叶子班。叶子班多叶子班。钱。出来补了。啊，一三年出厂，一四年上牌是吧？嗯。4.0。你当时卖时候多少钱这车？那时候这下来再改装下60多，60多，这车还是保值呀，你知道吧？这个路线配置太低了，这改版的，那说都交了十四的，啥都没有。当时没两辆车，我这个口气，这个也补了点，这位置，这我不成。你看这我他这点，慢慢开，他这点翻啥？他翻黄有点这点，他是补漆是啥？补漆补漆，他有点翻黄，手续啥的都搁这。手续俺媳妇我拿过来我。配我手一把车是往那给老牙哥，咱一种你到时候成交了这些寄过来的都不用寄，咱这开始那我就错了，可紧是吧？10来公里吧。内饰保持了还可以，内饰。这车子本来都没有越过一点，一点都没有。公里数说实话也不算小，来看这个公里数，跑了14万公里，刚好。五座不带天窗，最低配，相当于多了两块补漆。我两块不齐，我不知道贵阳把咱俩爸开。主要是他这点不齐，有点别扭这点。我都坐车面了，我经常看理想的，想理想顶上再瞅理想去。恁家要颜色齐是不是？颜色能不中？白了。啊，我想要合的家具内饰，具身内饰的。那车报本给你，我31.5万买了，报本给你，你给我1000块钱准备钱开走吧。哎呀，要不要？不是要不要，关键是俺媳妇能不能拿钱？你看我要不跟他没事，咱俩要跟他没事。我31.5万买了，你给我个整备钱，你开走吧。Oh my god！ 哇哦！你倒是 Pro 版哈？对，中间那个配置呢？在地上，在地上嘛，最低配了，很少有人买的，关键最低配了都没人要。啊，接着弄个手续来我看一下。手续。哎，这比手，比手俺爷的，型不一样。这边那是俺爷的呀，你直接说那爷，俺爷的，俺爷老公公，这不是？但是那是俺爷的，对不对？小老弟，你看你说，你给我绕里头了。他那个脚那点喷了可别扭的慌，就这个位置，他喷到 C 柱上了，有点就坐的时候有点别扭。我这本地平顶山给你多少钱？现在31，就是现在收的话，一条他们一人在抽了。理想，理想收车了。他不说你他找人家找人家啊，这车内饰外观挺新，他就是唯独就是啥、就是喷漆有点多，这点不喷漆那都哇塞了。他估计是划痕的，我不知道，我也是估的，反正是本来我想跟你说31以下了，多了两块补漆。我不知道，我都说不出手。确实是因为来的时候他跟我说的是金属面就两个门一个后备箱盖就这三块嘛，你看看，我那那都看了真长时间了，我还不好意思。不31个错了啊，31啊，那跟他们有劲儿。我不是想，我一直想31多，这不是？我想给他顶上31.5，想这儿。这车唯独就是内饰太新了，内饰新。他你外观看着有一点野趣吧，人家地方，我这看着就新款，看着比较有卖相。你想有了那陆巡。他改了呢，红了，红座椅，红顶，哎呦，我看着我的头疼。这车它就是挑漆面，那真大的车就是日系车，霸道和陆巡，那可挑漆面。但是你话说回来，这车已经很保值了。你要是14年的车还卖30呢，你要换个14年，你要买个扣漆，你试试。10来万都挺好。啊，你试试，你看你能卖多少钱？10来万多吧。啊，你当时你霸道跟五系对比，你算算，这错了都多了，这样算错了多了。那直接给你写合同吧。